不是大家都说那个总理很帅吗？看过，很帅，很帅。知道，小特古多是吧？啊，挺帅的，看着挺年轻的。环境特别好，旅游度假或者是移民呀，那边比较热门的一个城市。感觉当地人也特别富裕，然后因为那儿贫富差距，感觉因为社会福利的原因也特别小。首先是从影视方面来讲，美国更熟悉一点，就是说那边很开放，然后但是那边觉得很浮躁的那种感觉，但是加拿大的话就觉得很高冷，很内敛的那种一种印象。可能美国来说，他们的文化优越性和对外的这种开放和扩张性会更强，而加拿大人因为生活的相对节奏会更慢，在我印象中可能他们会更闲适一点，性格上更平稳和那个随和一点。因为我个人没有去过加拿大哈，然后其实还蛮期待的啊，以后可能就是会去旅游，除非是经济条件允许的话，我可能去那边玩一下。以后要什么再继续学习的话，可能还去访学之类的，有可能。我就知道一个留学有一个教育消费在那边，其他的话就自己消那个日耗品在那边，我真的是不了解，没有关注过。这个好像还用的不是很多。相对于美国而言，它跟中国经贸关系啊，还有这个文化交往啊，不是太多。希望中加关系越来越好吧，毕竟我觉得国际贸易是一个能改善双方福利的事情。他得推销自己嘛，啊，像美国人不比较喜欢推销自己嘛。